今天给你们切一个14公斤的荤鱼啊，鱼不是倒冰的，然后带青底，非常浓的青底，看到没有？种非常的好，然后剁了它，看看到底剁的怎么样。终于切完了，然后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下，切一个大块头的啊。很多人老说我天天开小的，切小的你们感觉没意思，喜欢切大的啊。大的东西我一般很谨慎，因为大的东西如果全熟透的话，价格一般比较大。如果是皮壳料的话，那完了之后切想切长的话，跟要买彩票中奖差不多。所以说一直很谨慎啊。今天给你们切一个14公斤的鲑鱼啊，前段时间我已经开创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肉质非常细腻的一焦块啊，绝不是倒冰的，然后带青底，非常浓的青底，看到没有？种非常的好，啊，拍的也非常的理想。然后这个料子，今天给你们上一节实战课，扒皮，然后剁了它，看看到底剁的怎么样啊！废话不多说，待会儿慢走，先把它扒皮。这个料子已经扒完皮了，过来给你们看一下，薄薄的打掉一层，为了方便看裂啊，然后看这个裂的走向，就是不可能伤到肉的，伤到肉那就啊太亏了。然后现在是这个样子的啊，这个地方看着是有手镯位的，我是说有手镯位，不能说它有手镯位，什么？因为在一个料子把手镯切出来并做出来之前，你永远不可能说它100%有手镯，因为你压成饼的时候，你再做起来有的时候还会有内裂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料子这一块是有手镯位的这个面啊，但是我切的话，我不准备从这边切，这个整个料子是满肉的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脚是它最不好的一个位置。那如果是说我从这个位置去下手镯的话，因为这个料子的形状，我从这个位置下，它的手镯的面就比较小，对吧？出手镯就少。那好了，反正这个位置没有用，我从这边下的话，这个位置也是浪费掉的。那好，我从这个地方我把这个盖子下掉，下掉之后它就是一个平面。它是一个平面的话，你想这个地方如果没有裂的话，它可以摆2到3个手镯位，对不对？好了，所以说切料子也是很研究功夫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不搞明白、不搞仔细的话，你切掉它你就恢复不起来了。所以说要慎重的去考虑它，然后怎么切。好了，现在开口把这个皮下一个。好了，那个14公斤的大根一角，经过 N 天的奋战，现切因为特别慢，终于切完了。然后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下，啊。这是一刀啊，没有手镯，两刀也没有，这边是个盖子，一刀没有啊，你们是不是要说我垮了？两刀也没有。好了，第一条手镯，看到没有？非常非常的漂亮啊，一条啊，这一段没有，因为它有裂啊，这片也没有，它有裂，但是可以打很多珠，两条，看到没有？圈口还挺大。三条，四条，五条，六条，七条手镯，然后外加一堆珠子的牌子。那好了，这个料切的怎么样啊？说切就给你们切，说剁就给你们剁。好了，下一期视频给你们起活，让你们看看这个东西出的东西是什么样的。好了，飞驰出品呢，必定精品，喜欢飞驰的双击加关注，爱你们。